一个租拖拉机的小站造出了一个只有18匹马力的三蹦子，并且连续10几年全国销量第一，从国内一路火到了国外，就连老外学会的第一句中文都是他教的。一句五针，五谷丰登，撑起了千万农民养家糊口的底气。它就是一台从乡村里开出来，征服了全世界的车——五征三蹦子。五征这个名字要从一个 GPT 常年倒数、人口不足50万的小县城说起。1961年，山东五莲县成立了一个拖拉机站，最早只是给农户租赁拖拉机。到了80年代，乡村运输需求集中爆发，这个团队靠着多年攒下的机械功底，在1984年造出了第一台自主研发的3轮农用车。2000年完成改制后，企业进入发展快车道。从2010年起，3轮车产销量稳居行业前列，累计数百万台车辆跑遍全国村镇，成了基层从业者最可靠的挣钱伙伴。它的整车长约4.6米，货箱长度从2.3米到2.8米不等，宽约1.5米，不管是粮食还是砖块都能轻松容纳。动力上搭载的单缸水冷4冲程柴油机，马力从18匹到32匹，多种可选，单缸排量1.0到1.25升。虽然它的额定载重是500公斤，但我们都知道它拉个1-2吨完全没有一点问题。为啥劲这么大？核心就在于这台柴油发动机上。首先是高压缩比，这一台柴油机能达到20:1以上，比汽油机高出1倍，压缩越狠，爆炸力越强，低转速就能爆发出大扭矩，拉重载，爬陡坡不用轰油门，怠速就能往上拱。再就是直喷雾化技术，燃油精准喷入气缸，颗粒细，混合匀，每一滴油都烧得彻底，能量不浪费，劲儿自然就大了。加上低摩擦结构设计，机械损耗小，动力直接传到后轮，配合高低速档位，扭矩再放大1倍，满载2吨走烂泥路照样不打滑。这就是它拉重载爬坡不费劲，还省油耐造的底气。而为了应对乡村复杂的重载场景，配备了贯穿前后的非承载式大梁，铆焊加固，承载力拉满，就算满载走烂路也不易变形。底盘搭载钢板弹簧悬架和整体式后桥，更耐颠簸，并且还自带了液压自卸翻斗，方便性直接上升一个台阶。除了能拉能跑，极低的使用和维修成本才是它扎根乡村的关键。加上普通柴油就能跑，所有耗材全是行业通用规格，随处都能买到，并且价格低廉。整车没有复杂的电控系统，乡镇修车铺的师傅都能熟练拆解维修，常规故障几十元就能解决。对靠它挣钱的农户和个体户来说，不趴窝，维修方便才是实实在在的收益。在以前，它是我们从村口到县城的专属班车，而现在它是我们踏实过日子的老伙计。从田间到集市，从工地到大街小巷，它的身影随处可见。农忙的时候，它能直接开进地里拉粮食；乡村建房施工，它是建材运输的主力，拉砖、拉沙、拉水泥，效率远胜人力搬运。集市上的个体户用它转运货物，村镇配送员靠它走村串户。稍加改装后，还能适应多种工况，洒水车、垃圾清运车、果园打药车，几乎乡村里的运输需求都离不开它。不到1万的购车投入，正常经营1-2个月就能收回成本，是普通人创业起步的最佳选择。多数人觉得这类车简陋粗糙，根本算不上先进的工业产品，可恰恰是这种只服务于真实需求的设计，让它成了最贴合中国乡土的生产工具。它没有舒适的驾乘体验，没有智能的辅助功能，却陪着无数家庭走过农忙的酷暑，扛过建房的重担，攒下了过日子的家底。因为它拉的不只是货物，更是一个个普通家庭的希望。那么你家里那台三蹦子是什么型号？评论区聊聊。